百日咳算是法定传染病嘛，所以一定要通报嘛。它是法定传染病。那基本上，如果你怀疑百日咳的话，就是一定要通报。那通报另外一个优点应该是说我们可以早期的介入，就是公卫的这部分，其实可以赶快去调查。我们会做一些接触者的调查，包括你家里爸爸妈妈这些接触者，如果有症状的话，其实我们可以早期去投药，甚至可以考虑做预防。那另外一个好处就是像刚才那个刘医师提到的，其实百日咳检查不见得每个大医院都有办法做，对，因为这个病例的确是越来越少，那大医院对这样的培养不见得很熟悉。那其实那个通报的话，其实这些检查是可以马上送验，就到我们疾病管制署这边的实验室。那其实很快都可以有结果，那就可以早期介入，早期预防。那如果有结果发现百日咳，那你们接下来的处理是什么？就是我们第一个当然是就是不要再出门了，是不是？他如果生病的话，基本上就不会建议他再出门，而且大部分生病其实他已经爬照了3、4个礼拜了，怎么办？开始治疗，其实他那个免疫那个病毒，应该说细菌量就会下降，那感染力其实也会减弱。那他前面那3个礼拜传染的多少人？我们会去追他前面2、3个礼拜的接触者，就是说你比如说我们常遇到是小学生或是国中生，那他们就是班上同学。然后或者是补习班，然后或者是其他才艺班，这些有接触到的同学或者是老师，我们通通都会把这些人照册，那就是要请他们跟我们，就是我们会去追踪他们的状况。当他们有发病，比如说他的确也是咳2个礼拜，那或者是有其他类似我们怀疑百日咳的症状，那就会赶快投药，那再做下一波接触者的追踪，就是用这样一个抓一个的方法，把所有有可能的人都抓出来以后，然后就赶快治疗，那才可以把整个疫情就控制下来。所以因为刚刚讲说它是这个飞沫传染嘛，所以飞沫传染它是在潜伏期就会开始传染了嘛？还是它在潜伏期可能它的传染力还没有那么高，主要应该还是它开始发病之后，开始发病就开始咳嘛？对，就是第1周开始像感冒那种咳的，它就可以开始传染了。有可能，那它的问题应该是在于它的潜伏期比较长，所以我们不太容易去抓到一开始的感染源头。那另外一个是说，的确它一开始前2个礼拜真的是太像感冒了，我们大概不太会因为这个时候就怀疑是百日咳，所以等我们发现它是百日咳的时候，其实它都已经有1、2个礼拜的时间是在外面爬照传染这个细菌了，所以这是百日咳这个病毒的，这个细菌它在整个防疫跟疫情控制上会比较麻烦的地方，比较没有办法。对，而且它传染力其实蛮高的，所以它如果一旦爆发流行的话，其实会蛮麻烦的。那台湾多久以前有爆发大流行吗？可能要到几十年前，几十年前就是疫苗还没有开始打很好的时候，所以疫苗开始打了也是最近这。百日咳疫苗大概最近这10几年开始打，10几年。那像我们6年级生有没有？6年级生我们就没打过啦，因为我们现在都快40了。我打过3合1的时候，那时候就已经有保护力了。那时候有保护力了，对。所以他如果保护效期一旦过的话，就都还是有机会可以得到了。会有可能得到。所以一般大部分目前来讲，目前推估啦，它的一个疫苗打下来，差不多可以保护将近10年左右。所以都会到小学就学前，那等于到5、6年级之后，可能就效力比较弱了，对，就慢慢降低了，慢慢降低，但也不是一定就没有啦，就是慢慢降低，也看每个人免疫力的状况，对不对？是。那一般在国外百日咳盛行吗？其实像其他已开发国家，比如说英国、美国或者其他欧洲国家，他们其实这个疫苗之前也打得还不错，那所以就是有一阵子那个百日咳。就是的确是没有那么严重，对。但是因为最近我们用的新型疫苗，它的保护力大概的确是5到10年开始慢慢下降，所以我们就是开始会累积一些免疫力开始下降的病人。的正常人，对啊，所以其实我们发现，在这个疫苗大概使用5到10年后，这个人数累积到一定程度，其实像英国、美国，其实都已经出现过百日咳大流行。就是虽然已经有疫苗，但是还是在大概10几年后出现大流行。是，所以其实这个疫苗并不是真的能够永久的保护我们。对，那其实我们还是要非常的小心，还是要非常的小心。搞不好台湾5到10年后也会出现一波大流行，也不一定。好，所以大家还是要提高警觉一下不要觉得说
说百日咳的案例在台湾很少了。那一般在中医来看的话，怎么样去治疗百日咳？再回到我们刚才明朝这个沈时玉这个名医哈，他提到他说哦，这个他从在400-500年，他就可以发现说这个病哦不能光从呼吸道去治哦。古人治疗咳嗽，他就是杏仁啊、枇杷叶啊这些，他发现这个病不是从这个气管去论治。在我们2000年前的《黄帝内经》就有提到这个《素问》。论咳嗽这个咳，他就2000年前他说5脏6腑皆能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就是说，很多疾病都会咳嗽，不独肺。你说这个是中医讲，那我们回到现代医学，比如说你像胃食道逆流，会不会晚上也会咳嗽？对耶。对，鼻涕倒流会不会咳嗽？会，也会。情绪压力紧张的时候，你会不会觉得喉咙紧紧的，很想咳一下？那他就有发现，他说这个病也是百日咳啊，他就说时疫，就是他说他那时候看得出他是有流行传染病的就是实行疫毒啊，疫苗的疫疫毒。那基本上来说，他就是从这个叫做其感于肺，其症在肝。就是说，它感染是从呼吸道、口鼻黏膜进去。古人就发现这种无形的东西，它是从口鼻进去的。其感于肺，其病在肝。就是说，这个病你不能从气管去治，它不是一般简单的润肺止咳的方式。好，为什么？他发现它发作的这个时间就是春末夏初3、4、5月。那春天在中医五脏属肝，然后它的流行高峰期到这个恢复期呢，就在夏天，就是5、6、7月。所以他认为老祖宗认为他有2个这个疾病的病程，叫做木火行金，风团相搏。就木火行金，就是说古代认为这是一种肝火。是一种心火，然后烧在你的支气管的肺黏膜，所以这个病有时候咳到后面会流鼻血啦，会咳嗽咳痰带血，他古人就伤到了肺络。那风痰相搏，就是他认为这是种从外面的受寒，然后你们痰在发作，风痰相搏，所以要从肝论治。那我们中医的方式就会有叫做正肝止咳汤。我们现在临床中医师遇到这种属于一直不会好的，包含我们很多老人家啊，或者是很多你上班族一紧张压力，他就会开一些属于放松的。所以那个肝不是肝脏的实质的肝脏器，他讲的是支气管周围的皮黄肌的痉挛，他给他一种叫做疏肝解郁哈。那这里面最重要就是柴胡。假如你现在免疫力不好，你找中医师看病。那它这个是大柴胡还是小柴胡啊？我们要讲是柴胡，就是伞形科植物。对，我们一般大柴胡是通便药。假如你找中医师要开减肥药，他大概就会开一个大柴胡给你。那小柴胡是一些属于虚弱人体质我们中医叫少阳症这个。就是调免疫力的，所以大家讲中医不能只想要4物10全8真。其实我们现在人都是免疫失调，不管是紧张压力啊，体质瘦弱的，那柴胡、白芍、甘草，它里面最重要就是这3个组成。那它也用到一个叫姜蚕。他发现这个蚕宝宝它这个经过风化之后呢，它这里面可以放松我们的平滑肌。所以这个是蚕宝宝被风化之后的。对，所以它这个会入药的那有次数我们问他说，这可不可以这个姜蚕啊、蝉蜕那都是我们的一些中药，可以放松你气管平滑肌。那这个叫紫菀款冬花，它是润肺的。这后来这200-300年明清之后，我们中医师在感冒的恢复期，中叫气阴两伤。你发现你会吃枇杷叶。吃水梨，其实效果最好就是我们中医叫药对紫菀款冬花，这是很好的一个润肺滋阴，因为它里面很多类黄酮成分，好，它可以这是属于这种类似抗生素的作用。那可以恢复你的免疫机能，所以这个呢，我们都可以还是建议你找专业中医师，根据你的体质做调理。好，所以这个是从中医来看看要怎么样从古人的智慧当中来治疗百日咳。那我们刚刚也提到说，百日咳它并不会说你施打过疫苗，你就可以终身免疫，你也可能会再得到，只是说如果以这个婴幼儿来说的话，得到百日咳的这个危险性可能会更高一些那一般来说，这个百日咳如果是在孕妇怀孕的时候，是不是要更加注意呢？来，郑医师，孕妇当然是一个我们最近一直在强调的族群，因为孕妇打百日咳疫苗其实有2个好处，一个是妈妈打了疫苗之后，它会产生抗体。对，那其实这个抗体是可以传给小朋友的，所以小朋友一出生就等于有了妈妈来的保护。对，那当然另外一个是说，妈妈之后都会跟小朋友有亲密的接触。比如说我们现在都很推哺育母乳这些。那如果妈妈打了疫苗，妈妈有保护力，没有得到百日咳的话，其实她就不会传给小朋友，所以它其实是同时有这2方面的好处。所以她要在怀孕
打算怀孕之前去打吗？因为大家对怀孕的时候打疫苗会有一些担忧，所以当然如果是准备怀孕的时候，其实就可以考虑去打。那不过其实孕妇打百日咳这个疫苗是还算安全，是对安全性的。对。那几个月以前打是我们会希望你在我印象中是36周，也就是在预产期大概1个月之前就已经先去打，因为打到产生保护力大概要1个月的时间，所以你想要把你的保护力传给小朋友的话，那就是越早打越好。一般人担心打一些疫苗会有一些副作用啊，那百日咳的疫苗副作用多吗？这个疫苗其实是个蛮老的疫苗，那我们经验是蛮多的，它不太有什么太严重的副作用，主要是一些局部的副作用，像是打了之后你手上可能会有免疫反应，会局部红肿痛这样子，但是通常过几天就会消了。对，那大部分使用下都没有什么特别的，没什么太大的状况，所以其实蛮安全的。请教一下柳医师，你刚刚讲说要治疗这个百日咳，就是要用这个特殊的抗生素嘛？那一般来说，这个红霉素抗生素要吃多久？一般大部分如果现在是用最新那一代的红霉素的话，差不多是吃3天。那吃3天之后，一般对我们来讲，就假如它完整治疗一个疗程之后，3天后，然后再算5天，基本上它的传染力可以说是几乎都不会有了。虽然它还会咳嗽，可是几乎不会有传染力了。是，对，所以如果第一时间就下对药的话，其实后面它对于传播出去的一个风险性就会相对小很多。它只是变成它还是依然有咳嗽的症状。再咳多久啊？这个就不一定，有时候它就变成直接转成恢复期，就可能是差不多再咳1到2周。那有的人假如说本身支气管是比较敏感的，有时候甚至咳到1个月都会有。那如果他有过敏体质的话，会不会咳得更久啊？会，他有可能就会咳更久。所以一般对我们来讲，就是说像大人。对我们来讲，就是超过3个礼拜的慢性咳嗽，就是说我们会第一个考虑，会不会是胃食道逆流？第一个再鼻涕倒流，再就是气喘。那除了气喘以外，再第4个就是感染。感染在台湾目前可能第一个想到的还是肺结核啦。对。那如果肺结核去做一些影像检查或者是细菌培养没有的时候，这时候可能要考虑的就是百日咳。对。那小朋友的慢性咳嗽就比较特别，因为基本上对我们来讲，像小朋友在2岁以后比较会得到梅浆菌感染，可是呢，如果家里已经有大小孩了，那这个小 baby 出来才2个月，你又不能说他不会得到梅浆菌，因为有可能大小孩要去学校带回来的梅浆菌造成他的感染，所以这时候梅浆菌刚好它对于抗生素来讲，它对红霉素又是特别的有效。所以很多医生会是在阴错阳差的情况下，觉得他有可能是梅浆菌，给了红霉素，所以他可能是百日咳。对，结果就因为这样而治疗了百日咳。梅浆菌不是梅浆菌是日舒吗？对，就是日舒。日舒它就是红霉素吗？对，它就是红霉素。那所以一般大部分如果剂量在使用，如果它剂量是足量就吃3天，如果是稍微减低剂量就3到5天，是啊，就是差不多吃5天。所以他可能很多小朋友是因为这样子被百日咳是被治疗好的，对，有点错阳差。对，因为这样，所以我们百日咳病例这几年有在减少，对，因为大家都先被治疗过，先被治疗过了。不过日舒算不算是比较第一线的抗生素啊？它严格来讲也算是第一线抗生素，因为它并不是说很强的抗生素，只是说它在针对的一些病原菌是比较特别的，比较特别。就说如果是其他病原菌吃这个也没有效果没有那么的好，所以变成说，如果我们常见其实造成肺炎的一些细菌，像肺炎链球菌啊那一些，其实对于你吃日舒来讲，效果并不真的那么好。对，它当然还是有它的效果在，是，所以大部分这一类算我们都会说是第3代的红霉素，它可能在使用上就是针对一些所谓的非典型肺炎啊，或者说像这一类像百日咳啦，或者是梅浆菌这一类的细菌感染。